小柔，万一拍到我们怎么办？这种概率拍到我丁小柔不可能。那不一定。是你，刚才那个音乐会的歌还挺好听的。是啊。要是再来首 Uncle 可能就更好了，是吧？哎，我叫的车来了，我先走了。啊，哎，注意安全。那个，其实那个，你看，这不是刚刚音乐节的两个男孩子吗？我就说是真的嘛。不用解释了，再见。我住那边。游戏规则而已。对。大家好，我是许文周，在剧中呢，我饰演池庆。我不能恋爱的女朋友正在 Carol 中文剧场 YouTube 频道播出，订阅频道，加入会员，收看更多精彩。大家好，我是乔欣，在剧中饰演丁小柔。我不能恋爱的女朋友正在 Caravan 中国剧场 YouTube 频道播出，订阅频道，加入会员，收看更多吧。此刻我才发现，对你我没抵抗力，一起去篆刻美好的回忆，就像彩虹冰淇淋。